那么本章节的话，我们来学习一个非常有趣并且很实用的工具，叫做透视裁剪工具。好的，首先呢，我们通过一个照片为例，通过这个图片，那么可以看到我们的透视裁剪工具它在我们的左边工具栏第1、2、3、4第5个第5个下面的第2个那么这个怎么是打开的通过我们一个鼠标右键右键就可以进行一个其他的一个选择其他的一个选择。好的，这个透视裁剪工具它的快捷键呢是 C 键是 C 键。好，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我需要教给大家一个快捷键通过 Shift 加 C Shift 加 C 键可以进行一个里面工具的切换，里面工具的切换。这个的话希望大家能够记住，好吧？我们再次的讲解一下这个透视裁剪工具。这里面的话还是有一个数值分辨率这些数值的一个应用数值的一个应用。那么这里面我们不做讲解这个的话还是说添加相应的数值，我们去改变就可以了。那么它有一个很好的作用，什么作用好，比如说我们这个书现在它是一个斜的状态，对不对？好，我想现在让这个书不是这样斜的状态，我想让它正对着我正对着我，那么怎么办我就可以通过一个透视裁剪工具进行一个调整。我画一个框框大一点，框住它。好，它出来了很多个网格，对不对？我们通过4个角调整。好，挨着它的一个顺序，调整一下。这样包裹住它。好的，那么我们再次的点击这个对勾，或者是点击回车，你会发现一个问题我当时的一个斜的一个是吧，一个书籍，它开始正面的对着我了，非常的神奇，对不对？非常神奇，它就是把我们一些扭曲的图像给你进行一个校正。那么它有什么作用它只能这样去改变吗？很简单就是说我们比如说我说一个生活中的例子吧，咱们的身份证、银行卡，你在照相的时候你可能给它照歪了，是吧？或者说你是斜着照的不是正面冲着你的一些银行卡。那么碰到这样的情况，那么你就可以通过一个透视裁剪工具，把它那个银行卡的边缘是吧，给它框选住就是相当于老是这样，沿着这个边缘它的一个走势给它框选住，然后直接点击回车。那么你会发现神奇的一幕呢，就是说你的那个斜的身份证以及这种透视方面的是吧，这样的一个银行卡就会正面的面对你非常的方便非常的方便。好，我们也可以通过一个其他的图片比如说这个是吧，我们再次的给它做一个可以看到本来它是扁的，对不对？那么通过一个透视裁切它呢类似于这样能够正常的去进行一个这个调整。那么我还可以多次裁切让它直到让它正对我，它会一步一步的自动去调整我们一个图像是不是非常好用OK， 那么关于本章节的一个透视裁剪工具，我们就讲解到这里。下节课的话，我们给大家讲解一下关于自由变换命令的一个使用方法自由变换的话，是我们在 Photoshop 设计里面应用的非常多的一个指令。好的，那么关于它的一个详细的含义以及具体的操作的话，我们在下节课给大家进行一个讲解。好的，那么我们下节课见，拜拜，同学们。